台中市光复国小为了让小朋友度过一个难忘的节日，特别举办了儿童节午餐的票选活动，推出了四款的异国菜色，让学生投自己喜欢的菜色，并且呢在今天惊喜开箱。小朋友一个一个排着队，将手上神圣的一票丢进了箱子里面。这不是会长选举，而是因儿童节，光复国小特地打造新菜色，让小朋友能自行挑选。这个活动很好玩，因为自己投的票可以决定就是那一天的营养午餐。像我很喜欢美式套餐，因为我非常喜欢吃大汉堡。你喜欢哪一个菜？二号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学校的菜很好吃。看着布告栏上分别组合的菜色相当丰富，光复国小在儿童节前夕规划办理有趣的庆祝活动，因此推出了四份儿童节午餐。在这些菜单中有健康、意式、美式、法式，就让小朋友投票选出最高票的一份，就会在四月一号惊喜开箱。这些都是经过我们营养师特别设计过的食谱，希望小朋友呢能够透过自己这一天庆祝儿童节，选一个自己很想吃，平常呢又不太有机会可以实际执行到的，那透过这个活动呢挑选出一个。此外，学生也自制影片当起特派记者，也有介绍菜色，不仅生动有趣，更增添了许多创意。我们都知道透过的游戏的学习呢，小朋友会印象最深刻，所以这个游戏是结合了生活，然后呢实际上票选出来也是自己在生活上面用得到的，所以整个呢是从生活中出发再回到生活中来。在儿童节前夕，让孩子自己选择自己喜欢的儿童餐，不仅让他们能够吃得开心，更可以过个难忘又愉快的儿童节。